这就叫废物利用。 信心才有精彩的表现。 有酒无归。
谁着都得了。火焰与鲜血。我们的秘密天启动我们的冰霜天赋保护了我们。玩得不错，我们的隧道很深，我认输了。废物利用，最尾整下就得噶啦，嘿嘿。这就叫废物利用。谁着都得了。
我只是给目睭休困一下。这就叫废物利用。我也会休息。这就叫废物利用。最尾整下就得噶啦，全都补好了。生命、成长、快乐与朋友。
绳子又在烧了。火焰一仙血。错了吧？有小乌龟耶！我的血为战争沸腾。贼者都来了，我的血为战争沸腾。有小乌龟耶。
地有怪物。我输了。真是美味的派对。这就叫废物利用。你真好打，偷吃点心。坏小王葛布，强胜弱败是自然的道理。推翻旧主人的时候到了。最尾整下就得噶啦。
死者都来了。有小乌龟耶。会终结。这就叫废物利用。一定是这边，他需要的只有爱心、耐心和死亡。好像有点不顺。你人哦，那条绳子又在烧了。